地铁站，一个身材性感的美女正被后面这个西服郎尾随。仔细看，她从怀里掏出一个带针头的笔，刺向了美女。美女痛得啊了一声，她立刻转头查看，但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。随后，她走上了电梯。没过多久，她脑袋开始发晕，就快要晕倒时，一个眼镜男走了过来，挽住了她的手，并准备把她带走。而接应她的人正是那个尾随她的西服郎。很明显，这是两个男人早有预谋的犯罪。此时的美女虽然还有点意识，但毫无招架之力，只能任由眼镜男摆布。由于车里动静太大，很快被便衣女警刘玲发现。她随后躲了过来查看。西装男一看有人过来，赶紧戴上帽，并让眼镜男扶好美女以作掩饰。刘玲随后敲开了窗户，她扫了一眼，看到后面的美女情况不对，职业的嗅觉让她很快发现有问题，立刻抓住了西装男，让他下车。西装男见事情已败露，准备关窗跑路，而刘玲死活不撒手，并大声呼叫，声音被旁边的搭档小帅听到。见此情形，小帅二话不说，骑上小电驴，油门加到底，嗖的一下直接腾空冲向了小汽车，并重重的砸向了大风玻璃上。两个猥琐男也被抓了起来，而女警刘玲此时也算松了口气。原来刘玲也是受害者，就在1天前，她正乘电梯准备出站，而这两个偷拍男却盯上了她。这个女警正在乘电梯，而身后的这个西服郎却偷偷地将皮鞋伸向了女警的短裙下。等等，前面还有一个眼镜男，只见他的口袋的笔也朝向了女警的美腿。而这一幕也刚好被巡逻的地铁警察小帅发现，他果断追上了西服郎上去盘问，便让他脱下皮鞋，果然里面藏了一个摄像头。正准备逮捕他时，西服郎说你没有证据。随后他拿出了读卡器，插上了手机给到小帅。小帅一看里面真的没有数据，西装男夺过手机就这么走了。来到咖啡厅，眼镜男取出笔里的卡给到了西服郎，随后插上读卡器，画面显示的正是刚刚被偷拍的女警。西服郎将视频传到了网络，不一会儿，点赞、转发、评论率直接被刷屏。有的说好新鲜啊，有的说腿好美，有的说感谢皮鞋郎等等。就这样，女警成了网红。刘玲在网上看到了自己的偷拍，顿时感到气不打一处来，发誓一定要抓住他们。于是继续穿着性感短裙，躺在地铁上端醉，准备引诱猥琐男上钩。这个身材性感的女孩正躺在地铁上酣睡，这时一名男子走了过来，停在了她的身边。见没人注意，他扶起了美女，然后假装关心她。见美女没有反应，他迅速拿出指甲钳，剪断了她的金项链，然后拿出了小刀，准备割开皮包继续盗窃。这时美女突然一个顶头，再来一个过肩摔，直接把男人给打趴下。原来这个美女就是女警刘玲，她故意装睡，目的就是要抓住那个猥琐男。她拿出手铐正准备逮捕他时，旁边的小帅不乐意了，因为他想放长线钓大鱼，可刘玲才管不了这么多，而小帅也一起铐了起来。而此时的小偷也趁机逃走了，刘玲立刻追了上去，但穿着短裙高跟的他哪里跑得过小偷？一缕烟烟的功夫，小偷就不见了。可刘玲也不是吃素的，这个地铁站所有的通道和出口他都了如指掌。他开始在脑海里快速地勾勒出小偷要行进的方向和经过的出口，计算出要结束他最快的那条路线，然后脱掉高跟鞋，抄了剑刀堵住了小偷。小偷立马掉头就跑，一次、2次、3次，小偷跑哪里，刘玲就堵哪里。最终盗贼精疲力尽，躺在了楼梯上，只能束手就擒。而刘玲也被冠以绰号“地铁幽灵”。幽灵。